现在为大家演示 JT420 杠 R 副杠的安装教程，所需零件及工具：左副杠、右副杠，两颗 M10 乘 1.5 乘95长螺栓，两颗 M10 乘 1.5 乘90短螺栓，两颗 M10 汇标螺母，14号开口扳索，14号套筒。第一步，拆下发动机吊片的豁下侧螺栓。在车身右侧用14号开口扳手固定 M10 螺母，在车身左侧用14号套筒套住螺栓，然后拧下螺栓。第二步，交换工具。拆下托架的两颗螺栓，在车身左侧用14号开口扳手固定 M10 螺母，在车身右侧用14号套筒套住螺栓，然后拧下螺栓。把拧松的螺栓和螺母取下来，并放在一侧。把副杠拼接在一起，其中左手拿的是副杠左部，右手拿的是副杠右部。第三步，把左副杠安装在车身左侧，右副杠安装在车身右侧。安装左副杠时，轻轻拉下高压包线，然后把左副杠穿进去，注意副杠上的吊片不要压着高压包线，然后两颗短螺栓分别从车身左侧和右侧穿入副杠上吊片。把剩余两颗长螺栓从车身右侧副杠下吊片处穿进去。第四步，在车身右侧用14号开口扳手固定螺栓，在车身左侧锁动预紧螺母两圈。用14号套筒预紧左侧上吊片的螺栓。用14号套筒预紧右侧上吊片的螺栓。第五步，打紧托架螺栓。车身左侧用14号开口扳手固定 M10 螺母，右侧用14号套筒套住螺栓，然后打紧螺栓，打紧扭力为45牛米。
用14号套筒打紧左侧上吊片的螺栓，打紧扭力为45牛米。用14号套筒打紧右侧上吊片的螺栓，打紧扭力为45牛米。